來看這台積電第二季法說會，在今日舉行咯。董事長魏德嘉宣布，為了應付美國客戶的需求，會甲美國亞利桑那州廠增加到美金2000億的投資，總投資金額增加到2650億美金。另外，第二季的合併營收超過台票1.2兆，這毛利率是達到7%，成績真好。那市場認為講，台積電正做台股內面的大條，就算早盤有落，不過盤中有回升，最後是收在45624點。We would like to announce an additional $100 billion investment in Arizona. 台積電董事長魏德嘉帶隊佇第二季法說會帶來大消息，要佇美國亞利桑那州追加1000億美金投資，一定興建4座2奈米級先進製程晶圓廠、先進封裝廠，對美國投資總額增加到2650億美金。另外嘛，規劃佇台灣興建13座先進製程加先進封裝廠，持續增加投資台灣。So if you're asking about the AI's CAGR, not a number, but it's stronger and stronger and stronger. 台積電第二季法說會佫交出真讚的成績單，合併營收差不多台票1兆2703億8千萬，每一股盈餘達到台票27.25塊，毛利率是67.7%。不過，這陣啊，根據金融機構最新的報告 ，Intel 關鍵的18A 製程良率明顯提升到85%。Intel 的一代 Nova Lex S 處理器未完成60%至70%，攏由台積電2奈米代工會大度減單。You need to really utilize it using the test chip and then something and work together and then prepare the capacity and ramp it up. It's not that today you think this milk is better, you go to the next store, it's a 7-Eleven. You don't like it, you go to another store. No. 台積電法說會釋出正面展望，16股價開價走懸，收佇2470塊，是台股支持的主力。本來早盤開價走價，盤中捌大落超過600點，失守45000點的大關。不過，佇台積電股價走強，落價幅度漸漸收斂，終場收佇45624點。那亞股是出現緊張情緒，韓國綜合國際指數落6.37%，收價6820點，日經指數大落1915點，雙雙抬價。AI 帶動的這個高經濟成長呢，它的這個成長動能可能是接近一個頂峰。下半年的話，尤其是第4季度以後，全球經濟成長的這個速度呢，可能會有一些這個回落。下半年全球的通膨還是會處於一個溫和的高位。展望下半年 AI 產業發展，成長銀行是提醒，市場也面臨真濟項無確定因素，包括投資報酬率也有待驗證，資本支出持續擴大，也有電力、土地加供應鏈這的實體限制。但是台灣經濟表現，成長是維持2026年 GDP 成長率9.4%的預測無改變，有希望排亞洲的冠軍。記者採訪報道。